所以我今天将会分享一家即将在马股上市的 IGB Commercial REIT， 也相信是 Bursa Malaysia 2021最后一家 IPO 哦。这句话并不是那么正确，这是因为 IGB Commercial REIT 不太可能是2021年最后一个马股 IPO。相反的，截至目前为止，至少还有2个 IPO 会在接下来的4个月内登场。那么你知道究竟是哪2家公司即将要上市了吗？欢迎来到 Jax Invest 的 YouTube 频道。在本期视频里，我将会简单介绍3种方法，让你提前得知一档 IPO 的资料和它的上市时间。若是觉得这个教学对你有帮助，可以帮忙点个赞和订阅这个 YouTube 频道哦。那么第一个方法是去马来西亚证券监督委员会 SC 的官网上查询 IPO 的资料。首先在谷歌搜寻 Prospectus Exposure， 之后点击第一个页面。这个页面将会显示出这些公司的 IPO 概括，并且绝大部分的 IPO 招股书初稿都会在这里公布。在2021年之前，所有 IPO 招股书初稿只能公布15天，其余的证券像是 REIT 和 ETF 的 IPO 招股书的公布时间则是5天。然而 SC 在2020年7月21日向市场发布一份通告，宣布他们会在2021年开始使用进阶版本的 IPO 条例。在这个条例中，2021年之后提交的 IPO 招股书初稿都不会再有公布时间的限制，取而代之的是，这些文件将会一直维持公布，直到公司正式版本的 IPO 招股书在市场上发布为止。就以刚刚上市的一档 IPO 当作例子， CTOS 的 IPO 在今年6月30日开放给大众申请，因此在这边的初稿则是在6月29日之后便不再公布。回到第一排，你可以看到最新的 IPO 招股书初稿是来自于一间名为 MTT 运输与物流的公司，在前面点击公司的名字，就能够进入到这间公司的简介页面。我们能够了解到 MTTSL 计划将在马股主板上市，上市主理顾问是马银行投行，而业务简介写的是 MTTSL 是一家投资控股公司，其子公司主要从事提供集装箱班轮运输服务、船舶租赁服务以及集装箱储存和集装箱相关服务。之后是这档 IPO 新股发行和股东限售的细节。最后这边显示这份文件的发布日期是2021年8月16日。后面这些资料就是这间公司的 IPO 招股书初稿的各个章节。如果你觉得很难在整本 IPO 招股书中寻找到你要的资料，你可以在这边点击你想看的章节，点进去之后就是这个章节的 PDF 文件。若是需要整份 MTTSL 的招股书，可以点击最后一排的链接，就能够获得这份文件的 PDF 文件了。通常来到这个阶段，这些公司会在1年的时间内正式发布 IPO 招股书。其中有些公司能够在公布初稿后的2-3个月内的时间就上市了，像是今年上市的 CTOS 和2017年上市的乐天化学就是2个例子。通常用较短时间上市的公司都是属于巨型 IPO， 而其他计划上市的公司，尤其是在创业板上市的，都会差不多花上7到9个月的时间才会上市。还有，并不是每一档 IPO 来到这个阶段就肯定会上市，其中也有一些公司在公布了 IPO 招股书初稿后却没有上市的案例。例如 Iswara Bana Group Berhad 和Mactan Berhad 分别在2018年末和2019年末公布 IPO 招股书后，就再也没有任何有关他们的上市消息了。另外一个比较著名的例子是 QSR Brands Holdings Berhad 的 IPO。这边先简单介绍一下 QSR 这间公司，它是马来西亚、新加坡、文莱和柬埔寨唯一的 KFC 肯德基餐厅特许经营商。QSR 曾经是马股主板的上市公司，它和 KFC 控股在2013年的2月被私有化后，便从大马主板除牌下市。虽然在2018年的时候 QSR 曾经尝试通过 IPO 再次上市，但最终 QSR 的管理层却在几个月后突然停止该公司的上市计划，直到最近在市场上又在传出 QSR 的 IPO 策划，才开始让更多人关注到它的过去。更多有关 QSR 和 KFC 之前的故事，可以参考我博客中的这2篇文章。若是有兴趣看他们的故事，可以在留言区打 KFC 或 QSR， 反应不错的话，我应该会做一期视频讲解 QSR 的过去。接下来的第2种方法是去贸工部 MT 官网查询 IPO 的资料。在这边要先提醒，虽然非土著的我们是不能通过 MT 来申请 IPO 的，但这不代表非土著并不能接触到 MT 的 IPO 申请。相反的，全部人都能够透过 MT 官网来获取一些有用的 IPO 资讯。首先在谷歌的页面中搜索 MT IPO 或 MT Saham Online，
点击第一个搜寻结果，在这边可以看到有一档 IPO 的资料，是属于国内电子电器零售商 Sunhong New Retail Bearhead 新兴电器这间公司的。点击 Maclumat Transcript 就能够看到这间公司的 Term Sheet 文件。在进阶版 IPO 条例实施之前，若是没有提前下载那些在 SC 官网上只发布15天的 IPO 招股书，那么 MIT 的 IPO Term Sheet 是提前了解一档 IPO 的方法之一。虽然现在已经有了新的条例，但是通过 MIT 找到 IPO 资料的方法还是有一定的用处，主要是提前了解一档公司的美股 IPO 价格以及上市时间表的规划。像是新兴电器这档 IPO 的价格虽然还没有确定下来，但公司的计划是在今年11月公布 IPO 招股书，之后于12月在马股主板上市。这个方法并不适用于一部分的 IPO， 那就是没有私下配售给贸工部批准的指定土著投资者的 IPO 是不会有 Term Sheet 文件的出现。例如 Ramsol 和 CTOS 这两家公司的 Term Sheet 是如何找都找不到的，但在网上都能够找到同期上市的4家 IPO 的文件。有些公司在 MIT 的 Term Sheet 文件里会有比较全面的价格和上市时间表，也有些公司只提供一部分的资料。像是 Nestcon Bearhead 和 Volcano Bearhead火山名牌的 Term Sheet 就有明确的 IPO 价格以及规划好的 IPO 招股书公布时间和公司上市的时间规划。而在 Samaden Group Bearhead 的 Term Sheet 文件中，每股 IPO 价格的区间设置在 0.45 令吉至 0.5 令吉之间，最后在 IPO 招股书公布后才确认 Samaden 的 IPO 价格是 0.48 令吉。这些 MIT 的 Term Sheet 并没有公布的时间限制，而且这些文件可以在公司上市前的1到2个月之前找到。而最近即将上市的 IPO CEKD Bearhead 风力集团的 Term Sheet 文件，早在今年5月31日的时候就已经公布了。在这份文件里面，我们能够了解到它的 IPO 价格是每股 0.36 令吉，但是上市时间的规划并不包含在这里面。而第3种方法就能够找到这些公司，像是 CEKD 即将上市的时间，那就是在谷歌寻找关键词。首先在谷歌的搜索页面中输入2个开关引号，之后输入一些和 IPO 有关的关键词，像是签署 IPO 包销协议，或是公司的名字加签署 IPO 包销协议，这样就能够找到最近会不会有 IPO 的到来。如果需要英文版本的资料，同样可以在谷歌的搜索页面中输入2个开关引号，接着输入 Signs IPO Underwriting、Inks IPO Underwriting， 或是公司的名字加 Signs IPO Underwriting Agreements 等等的字眼。以刚刚提到的 CEKD 当作例子，在谷歌输入 CEKD 签署 IPO 包销协议，在这些结果中可以看到，这个新闻发生在8月初，前面这几个搜寻结果有可能会显示出 CEKD 的上市时间。例如东方日报的报道里面就有提到 CEKD 会在9月上市。通常在新闻发布后的几个星期到1个月多之后， IPO 招股书就会出现在 Bursa Malaysia 的网站了。若是这些新闻都没有提到上市的时间，自己可以大概去算算它的上市时间会在几时。我在这里提供几个案例，像是太阳能光伏专家 Percat 在4月22日与 MNA 证券签署包销协议，在6月2日公布 IPO 招股书，并且在6月23日在马股创业板上市。Ramsol 集团是在6月3日与肯纳格投资银行签署 IPO 包销协议，6月22日公布 IPO 招股书，以及于7月13日在马股创业板上市。在这边做个总结，依序使用第1个方法到第3个方法，就能得知 IPO 的资料和它的上市时间。如果一间公司的 IPO 招股书初稿出现在 SC 官网上，那么上市会在1年内发生。若是 Term Sheet 出现在 MIT 的官网上，那么距离上市通常还有2个月的时间。若是签署 IPO 包销协议的新闻出现，那么距离上市通常还有1个多月的时间。大多数公司的 IPO 资料都可以透过这3种方法获得，但有些公司只有第1和第3个方法奏效。以上就是提前得知一档 IPO 资料的3种方法。而左边的马股 IPO 系列影片将会涵盖以下的教学，至于右边的影片将会介绍正确有效的 IPO 申请方法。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